我看见孟春来穿着一身鲜红的连衣裙，站在教学楼顶楼，大风吹过，无形的手捧起她枯黄稀疏的头发，她脸上带着我从没见过的豁然的笑，她的一只脚伸出了护栏。那一瞬间，我的胸腔里崩裂出千万只想要挣脱囚笼的鸟。孟春来，我朝他大喊：跳下去！你跳下去啊，你就快要自由了。看到这的人，愿你所欲皆欢喜，所得皆善良。烟火像星辰，所愿皆成真。章鱼豆沙包提醒您，正文开始了。18岁生日那天，我的物理试卷被班主任捻在2指间，转着圈给全班展示。血淋淋的8分，在众人嘲弄蔑视的目光中越发鲜艳。我悄悄涨红了脑门和后脖梗。有些人饭喂到嘴边都不知道怎么吃，他明明可以抓阄做对至少10分的选择题。他的语气难以置信里透出恶意满满的轻蔑。我在桌子上拴条狗，狗爪子印到答题卡上，估计都不止8分吧。我在哄堂大笑中，双手缓缓缩进校服袖子，然后将半颗脑袋都埋进校服里，恨不得自己是个透明人。在众多不善的余光打量中，我发觉孟春来在看我。他坐在教室靠左边的最后一排，搁垃圾桶和卫生工具前面的那个座位，朝着我露出一个安慰的笑。我难为情地冲他咧咧嘴，我是不是特别笨啊？我无声地和他比着口型。可孟春来摇摇头，在纸上写了几个字，拿起让我看，你很聪明，你的语文考了全年级第1。班主任公开展示我的试卷还不够，还要将考试成绩低于10分的人请到讲台上一个一个板子伺候。也不知是不是他故意针对，全班只有我和孟春来低于10分。我被点名，硬着头皮往讲台上走，底下的人不停地起着哄。孟春来朝我走过来，我俩胳膊挨着胳膊，一个左手生疼，一个右手烧红。班主任转过身去的时候，我和孟春来默默地在背后握住彼此挨了打的那只手，我们的掌心都很烫。他眯着眼睛笑，朝我低声说：小东，生日快乐呀。孟春来在我的生命里已经鲜活地走过了许多年。我们考入同一所初中和高中，住在同一个院子，时常穿同一件毛衣。我们是最好的朋友，我们无话不谈。我拉着他往家里跑，进了院子，看见正在洗衣服的姥姥。皮猴子又去哪里也？老太太丢下手里的湿衣服，朝我俩脸上弹水珠。我俩淋了一脸带着洗衣液香味的水滴，笑得很欢实。姥，偷偷告诉你，小东今天挨了老师一板子。孟春来平日是个沉默内敛的女孩，可她在我和姥姥面前总是一副娇嗔的小姑娘模样。听她告我的状，我不满地呲呲牙，切，你不也挨了板子吗？我俩彼此扯平了。姥姥剜我一眼，猪一样的脑子，高中了还被老师打，羞人。我就说吧，小东果然比不得我家小春。我家小春多聪明的姑娘，初中高中都是年级第1，考大学的时候随便一考就是全校的第1名。话音落下，我和孟春来的笑声戛然而止。姥姥的眼神不太清明，我俩都知道她透过我想要看到的人究竟是谁。姥姥已经神志不清许多年了，她口中的小春是我消失了很多年的妈妈。我们坐在我的床上，分食了一个小小的蛋糕，小到没有地方可以写得下生日快乐4个字。但孟春来给我唱了4遍生日快乐歌。你想他吗？孟春来躺在我的左边，侧着身子，静静地望着我。我平躺在床上，透过窗子看外面天上的星星和月亮，有时候想，但有时候一点都不想。妈妈2个字在我18年的人生里，时而宝贵的好像抓不住的流星，但更多时候那只是2片嘴唇的轻轻触碰，一张一合，然后便是久久的沉默。可我很想妈妈。孟春来学着我的样子看向窗外，妈妈多温暖啊！只要一叫这2个字，我就喉咙里甜甜的痒痒的，心里也跟着发烫。我心头突然萌生出3分色意，因为我见过孟春来喊妈妈时候的模样。当他被学校里那些混蛋们围在厕所最里面的隔间时，当他的脸上被那些人恶意的撒上尿液和烟灰时，他口中喊着的就是妈妈2个字。他一边喊，拳头和巴掌落在他的头顶、脖子、胸部、下体，他的口中吐出鲜血，泪渍混着红色的液体，狼狈又不堪。我在一旁束手无策，只敢握紧拳头，狠咬住唇。那个时候我也会觉得喉咙又甜又痒，因为那是嘴唇的血流进了嗓子。于是我转身紧紧抱住他瘦弱干柴的身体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第1恨怎么学都学不会的物理，第2恨丢下我转头离开的妈妈，第3恨欺负孟春来的人。小贱人，穿成这样，想要勾引谁？以顾欣为首的恶人帮将孟春来堵在教学楼背后的小树林里。顾欣一脸清纯的妆，做的事却和清纯沾不到一点边。他掀开孟春来夏季校服的领口，扯出他白色的内衣肩带。哈哈哈！快看快看，这小贱人还穿白的，装什么纯啊？装给谁看？孟春来用了全身力气挣脱开顾欣的钳制，却在下一秒被另外几个女生架起肩膀。顾欣打开手机摄像头，一个点头示意，几个跟班便走上前，上手将孟春来的校服从头拽下。卧槽，快看3/6D！妈的，愣着干嘛？快点拍啊！注意着点，别拍脸，镜头拉近。孟春来的皮肤是不健康的惨白，那些女生肆意的在她裸露的身体上施加心底的阴暗。不一会儿，那块原本无瑕的画布被他们用手、用烟头、用唾液染脏。手机镜头没有拍到的地方，孟春来的脸平静无波，死寂的像深湖。顾欣从始至终没有动手，她只是任由跟班们快意施暴，自己却凝视孟春来的脸，看他一动不动。直到女生们没了力气，她才走上前，用做了精致美甲的手掐住孟春来的脖子。你为什么不哭？孟春来被他掐的脸色从白涨成不自然的红，却依旧与他视线直直的相处。我看见顾欣被孟春来泛着寒光的眼一刺，莫名的身体往后仰。你哭，你哭啊！你他妈的给我哭！所有人都被顾欣的癫狂吓到了。欣姐松手，再掐人就被你掐死了。松手松手啊！快来，2个人拉欣姐。我记得我问过孟春来，她为什么不哭。孟春来一听我的话就笑了，他一笑，眼尾会生出几条弯弯的纹路，那让他看起来像一只晒足了太阳的小猫。小东，他唤我名字，不要让坏人得逞，不要让他们知道你很疼，蔑视他们，嘲讽他们，让他们害怕你。可我不行，我做不到孟春来那般坚强。我在远远的地方看着他被顾欣一群人欺负，眼泪一个劲儿的淌得比孟春来流出的血都多。顾欣一身低气压的走开，临出小巷时歪头吐了口痰，正好吐在我脚边。
不知为何，我站在他面前，他却高傲地忽视了我。这样也好，我暗自松了口气，因为我绝对做不到像孟春来那样无视他。孟春来，他奄奄一息，半躺在墙角，脖颈处被锋利的指甲刮伤结痂，内衣半解，干净的校服散落在远处，被踩了好几脚。我抱着他，终于卸下所有的委屈和恐惧，大哭起来，哭到声嘶力竭，再发不出一丁点声音。而孟春来只是静静地躲在我的怀里，汲取我给他的一丝丝温暖。小东，你不要哭，我还好。这是孟春来披上我的校服外套后，笑着和我说的第一句话。我曾深深地疑惑过，被伤害的人为什么是孟春来？是因为他是个孤儿吗？因为是个孤儿，无处申冤，无人可依，所以人们可以在他身上毫无顾忌地发泄偏执和怒火。还是因为她长得很漂亮，是那种毫无攻击力的漂亮，只要是个人看见她，都不由自主地想在这抹纯净无瑕的美丽上留下自己的一道痕迹。她孤独又沉默地活在这个世界上，穷穷竭力。可难道这样，她就要承受比别人更多的恶意吗？顾欣不是第一个朝她挥来魔掌的人了。她在一个平常的早上插班过来，靠着父亲是本市知名企业家的身份，一来学校就坐实她大姐大的位子。顾欣本人和她的外表截然不同，她清汤寡水的小白花脸皮下是一只张牙舞爪的恶魔。她在一次考试中将纸条丢在孟春来的桌上，苦等半小时却没有收到答复。自此之后，孟春来的校园生活里就出现了一个名为顾欣的厉鬼。他扔掉孟春来所有的物品，把他的书包剪烂，在许多人面前造他的黄谣，甚至教唆班主任妄图取消他的贫困生补助。我从没见过顾欣这样劣质的人，他是个天生的坏种，喜欢看人恐惧害怕的神情，以捉弄折磨他人为乐。可孟春来是第一个，也是唯一一个总让他吃瘪的人。孟春来在硬生生挨了顾欣27个巴掌后，没有流一滴眼泪，他甚至连一声疼都没有叫出来。顾欣在那一场单方面的施暴里尖声大叫，他对孟春来拳打脚踢，拿打火机烧他的发尾。你哭，你给我哭，你为什么不叫？你叫啊！可孟春来就不，他甚至嘴角泛起一丝笑意，那笑让顾欣颤抖，心头升起诡谲的惧意。孟春来每次挨了打，我就带他回我的家，他不敢让我姥姥看见脸上的伤痕，便用大大的口罩遮住脸。夜晚我俩躺在一张床上，我紧紧依偎着他。小东，色厉内荏的人最怕有人瞧不起他，他丝毫没有被人暴力对待之后的恍惚和畏惧，反倒两只眼睛亮亮的，闪着寒光。没什么可怕的，我不哭，你也不能哭，哭给坏人看的人最没出息了。我心生疼惜，又心生羡慕。我从小就是个哭包，指甲剪得太秃了会哭，不小心梳掉几根头发会哭，妈妈走的时候也哭。姥姥总说我没有和小春半点相像。妈妈是一个风一样的女人，她的眼睛也和孟春来的一样，总发着光，永远望向远方。只是不知为何，她离开的那天，我看见她的眼睛，那里头暗淡无波，没有一丝生气。小东，妈妈要走了。妈妈要去哪里？妈妈要去一个春天特别长的地方。春天特别长的地方是哪里？等小东长大就知道了。我要和妈妈一起去。不可以哦，小东现在还很小，还有很长的人生要去体验。记得妈妈走后，我哭了很久，哭到姥姥从很远的地方赶来抱起我，然后我俩一起哭。哭着哭着，姥姥的脑子也不好用了，她开始看着我的脸叫小春，我懵懵懂懂的明白她叫我是妈妈。从此之后，我养成了用小春、小东两个身体和奶奶交流生活。她喊小春时，我换上洒脱妈妈的声音；叫小东时，我才能是胆小的我。可此刻胆小的我心疼地看着孟春来伤痕累累的身体，可是我难受。孟春来摸摸我的头发，他的五指长长的，手掌温热。小东不难受，我不疼。他的声音和体温都像妈妈。可就在安慰完我之后的第二天，孟春来被救护车拉出了学校。我死命地追在救护车后头，喊他的名字，用尽全身力气奔跑。我心头不安，不知道我是不是会永远失去孟春来。他在晚自习下课的间隙来到教学楼里的女厕，他知道顾欣会伺机报复，聪明的没有选择教学楼外的厕所，而是去了老师们用的厕所。可顾欣的眼线遍布整个校园，他在一只脚踏进去的顷刻间，被潮头淋下的冲洗了拖把的水浇湿全身。厕所门朝外锁上，灯突然关闭，一只手抡起棍子朝他袭来。孟春来被棍子抽到头顶，等到鲜血顺着地板流出门缝，才被值班的老师发现。我看着救护车向远处疾驰而去，内心怅然若失，似乎有什么将要离我远去。而这场恶劣的校园暴力事件，直到孟春来病愈归校，都没有得到解决。施暴者们和校方虚与委蛇，班主任斜睨孟春来因为缝了针而被剃掉的头发，好半晌说出一句一个巴掌拍不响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其中也有你自己的原因？我就站在孟春来旁边，听见这句荒唐的话，猛地掐住了他的掌心。老师，你说的话是什么意思？孟春来挺起胸膛，平视班主任的眼睛。老师，你告诉我，我有什么原因？我在孟春来的身上第一次深切地感受到，美丽对一个女孩来说，有时候是一种错误。顾欣他们因为孟春来长得漂亮而心生邪念，用尽一切办法想要毁掉她。而这些10来岁的女孩们也最懂怎么伤害他人，痛感最重。她们将自己男朋友的聊天记录打印出来，趁着下课发到每个教室的课桌上，让所有人看到他们的男朋友用怎样的污言秽语下流地谈论孟春来，而孟春来分明连这些男生的脸都没有见过。无数偷拍孟春来的照片在校园贴吧和 QQ 微信群里大肆传播，人们议论着她的家世背景、长相身材。快看，那就是3班那个胸特别大的骚女，是不是发到教室 A4 纸上讨论的那个？据说她勾引顾欣的男朋友，挖去这么劲爆，不是说她是个贫困生吗？还有这本事？哎呀，我也是听说了，顾欣上次不还在女厕教训过她吗？我跟你说，有些事情一个巴掌拍不响，她没干过错事，哪会有人收拾她？流言蜚语发酵的速度远远超过心灵的自愈。孟春来在一个晚自习被班主任叫到了办公室，说吧，最近学校里传了你好多负面的流言。班主任坐在电脑桌前，屏幕里放着无聊的游戏视频，他的脸一会儿冲着屏幕，一会儿逡巡在孟春来的脸上。和我无关。班主任按下暂停键，身体一歪，和你无关。我怎么不信你这话？孟春来的背脊永远挺直，她高贵美丽，是一只不容玷污的天鹅。
老师，他镇定自若，我没有做任何不好的事，我问心无愧。我想你更应该找的是传播那些流言的人，而不是我。我躲在办公室的窗下，无比敬佩这样的孟春来，是他让我看见一个女孩的勇敢和坚韧，她是我永远仰望的那个人。可就是这样一个美好的人，却被班主任牢牢地攥住，我一时间正在窗角。我知道你无父无母，学校花着大价钱供你读书，班主任那张油腻的脸慢慢放大，我想应该也不想被学校退学吧。本来这事儿闹得这么大，校方就想着找你谈话，是我这个当老师的替你说情，帮你扛了。我看见孟春来罕见地愣在原地。所以你知道的，班主任摸了一把他的头发，你很聪明，我说的对吧？我疯了一般的逃出学校，回到家，用了2床被子裹住自己的身体。那天晚上我一直在做噩梦，梦里有一只庞大的野兽将我扑倒在地，我的皮肉被它锋利的牙齿一片一片撕咬下，它用舌头舔舐我的头发，用嘴唇吮吸我的血液。等从噩梦中惊醒，我才想起孟春来，我最好的朋友，最亲的友人，我唯一的心灵寄托。找到他的时候，他站在我家院子外面，他在我姥姥晾晒的一床被单后头躲着，被单一脚裹住他的身体。我看见他长长的脖颈，雪白又满是凌乱的痕迹，落在衣服外面的皮肉在月光下闪着光。孟春来眼睛里的光不见了。小东，我听见他叫我，你为什么不救我？孟春来的声音里有平静的控诉，有撕裂的哀伤。我抱住脑袋蹲下身子，小东，你看到了，但你没有救我。孟春来绝望地说道，没有一个人救我。在我的泪眼注视中，孟春来跌跌撞撞地离开了。几日后，他向警方报了警，义无反顾地将一切撕开，摆在所有人面前。专人来学校调查的那天，整座校园都沸腾了，所有人都在议论着高33班的班主任猥亵了班上那个最漂亮的贫困生。孟春来一时间成了众矢之的，我心急如焚，我俩都没有可依靠的人。我一急之下带着姥姥来到学校，她无父无母，再没有人可以帮她了。我拖着姥姥疲软的身体，声音里满满的哽咽。我那时没有救下她，我们现在要帮她，我不能再丢下孟春来不管了，她需要我。可孟春来永远挺直的脊背，在听完校方对调查人员的解释后，渐渐佝偻下来。这个女孩子在学校风评本身就一般，学校也是看她是个孤儿，年年给她提供助学金，我们也不能放弃每一个孩子，对不对？校长跟在一个中年男人身边，至于老师欺负学生，这更不可能了。我们3班班主任可是连着几年的教学骨干省级名师，不可能做出这种败坏师风的事情。中年男人握住警察的手，您可以调取监控，这个我们学校肯定服从安排。可是那天晚上发生的一切都被悄然抹去，监控里什么都没有。透过镜头，孟春来呆坐在教室的座位上一整晚，没有离开过。那就和谈被猥亵。班主任蜡黄着脸陪笑啊，这个学生可能是觉得我对他要求太高了吧？你也知道我们班是重点班，他每次考试都达不到及格线，我可能平日对他太严格了。他说话间声音哽咽，这学生一时想不开像这种办法，我这个当老师的，哎，算了，也能理解。几天前，我也因为他在学校里传出了些不太好听的流言蜚语，念叨了他一顿。这个年龄段的女孩子可能正值青春期，思想上容易抛锚。我这个当老师的没能关注到每个学生的心理健康，我检讨，以后不会再犯这种教学失误了，我保证。人群散开，每个人都留下或看笑话、或冷漠、或轻视的眼神。被定在靶心的孟春来似乎失去了神智，魂魄和元气随着离开的警察一并被抽走。那些他以为可以拯救他的人，甚至没有多过问他几句。他们冷眼旁观，他们从他身边掠过，没有留下丝毫的痕迹，仿佛他从未受过伤一样。姥姥在他边上拍着掌跳脚，有没有人管管？这个世道还有没有王法了？老天爷啊，你开开眼啊！我这么好的姑娘被人糟蹋了。可只有我看见班主任在远远的地方，朝着站在校长身边，向那个和调查者握了手的男人深深鞠躬。他嘴里不停说着的是谢谢谢谢，多亏了顾总，顾鑫在我的班上很听话，是，请顾总放心。从前的孟春来不见了，他残忍地用滚烫的水清洗自己的身体，不顾烫红了的皮肉和被搓洗出血的伤疤。他整日坐在我的床角，用被子把自己紧紧裹住。这样的举动只有小时候我想妈妈的时候才会做。姥姥外出上班，把放假的我丢在院子里，晚上同院的孩子们围成圈讲鬼故事。我听完那些神神鬼鬼的可怕事件，跑回家就会躲进被子里。妈妈，妈妈，救救我呀！孟春来用被子围起一座漆黑堡垒，躲在其中哀声求救。我在被子外面触碰不到他。记忆里妈妈也曾这样破碎，她也是红着眼望着外面。我问她在看什么，她总是摇头不语。姥姥气急败坏地打她的背，打她的脸，骂她被野男人勾走了魂。我开始迷迷糊糊地懂得，我的妈妈大概犯了一个错，那错误让她心上被硬生生剜走一块肉。从此以后，她与那块心头肉死死纠缠，喜怒哀乐因其变换。她为找寻那块丢失了的肉而活，也为找不到那块肉而死。孟春来好像也走上了这样一条没有返程的路。可我已经失去了妈妈，我不能再失去孟春来了。孟春来是我的精神支柱，是我每一个小秘密的分享者。我们一起快乐，一起悲伤，我们早已血肉相连，绝对不能分离。为了让他振作起来，我也没有去上学，整日在被子外面陪着他，和他讲话，给他唱歌。虽然许多时候我都觉得自己是在自言自语。孟春来，姥姥总是和我说一些胡话，说她的小春多么活泼开朗，多么孝顺懂事。我有时候会很反感她拿小春和我做对比，我们一个小春一个小东，本就完全不一样。可我也很想当小春啊，我也希望自己能成为小春，而不是小东。孟春来，你和我记忆里的小春很像，你们都很美，很坚强，不会被挫折打败。虽然小春最后离开了我，但我依旧爱她，想念她，就像我爱你一样。孟春来掀开被子一角，窗外的光窥伺到她的主动，源源不断地向她敞开怀抱。还会有人爱我吗？她犹豫着问。我冲上前搂住她。我曾经没能抓住小春，所以我必须抓住孟春来。我爱你啊，全世界我最爱你。孟春来终于从被子里伸出了头，他眨着眼看我，我们彼此带着希冀与渴望的视线交汇，心悸动着，剧烈地跳动着，盼望着有什么东西可以涌出。可为什么这个世界就是不能如我们的愿？为什么？
我在众人的注目里，一个箭步冲上前，揪住顾欣的衣领。周围的人吓坏了，没人料到平日唯唯诺诺游走在边缘的我，胆敢叫嚣3班的大姐大。我的心碎成一块一块，恨不得张口咬下顾欣的肉和她的血。顾欣似乎有些失神，她挥动双臂，摇着头否认：“不是我，和我没有关系。对不起，我和你道歉，但这次真的不是我。”她的眼泪落下，让众人看了不忍责备。可没有人知道，当她靠近我的时候，那张张狂的脸随着邪佞的笑一点点被撑开。她那么得意，那么爽。我送你的礼物怎么样？满不满意？怎么不说话？不好看吗？起因是一个被盗了号的 QQ， 孟春来的脸和身体，在一个晚上被成千上万的人浏览下载传播观看。那些他被校园暴力的视频，每一个被放大凑近拍摄的伤口，他流血的嘴角，一张一张，全部公之于众。视频里伸出的无数双手，将他的衣服扯烂撕碎，他雪白的胸口被燃着的烟头烫得冒出一丝白烟。他不挣扎，也不乱动，实在太疼了，也只是嘴角向下撇一撇。他毫不退缩，眼里满满的倔强和执拗。可就是这样无瑕透明的孟春来，被彻底摧毁了。我疯了一般的在学校里穿梭找寻孟春来的身影。你们有没有人见过孟春来？3班的孟春来，长得白白的，很漂亮。孟春来，我的胸腔剧烈起伏，稀薄的空气游走于我的喉咙，我感觉有鲜血的腥气涌上来。待我爬上顶楼，于空旷的天台四处瞭望，我终于看到了身着一袭红裙的孟春来。小春离开我后的很多年里，姥姥从不允许我穿艳色的衣服。我问她为什么，明明小春走的那天穿得那么漂亮，红色的裙摆又大又蓬，我羡慕的目光在那红色上流连了许久。可姥姥几秒内流出眼泪，然后就要同我说些乱七八糟的胡话，我不想听，于是只好乖乖听话。孟春来身上的红裙和那天的小春好像，他们2人的模样似乎也重叠在一起。我与他远远相望，他也伫立在天台的栏杆边，看到我好像笑了。孟春来，小东，我们像过去的每一天那样呼唤彼此的名字。顶楼的风很大，我被刮出眼泪，而他也被风吹起长发。突然在那一瞬间，似乎有一双无形的手抠住我的胸腔，指尖用力，尖利的指甲深深陷入我的肉里。那手硬生生地剖开我的胸膛，我跳动着的心就那样裸露在空气中。扑通扑通，我极力地想要抓住孟春来，于是我飞起来了。孟东，快救人！3班的孟东跳楼了。我的母亲孟春一意孤行地爱上一个男人，却不曾想到她在最美丽的年纪被男人无情抛弃。我在她的眼泪和执念中咕咕坠地，没能留住她的爱人，也没能让她留住春天。于是她给我起名小东，寓意她永无春日的未来。10岁那年，孟春在混沌和绝望里做了自我了断，决绝地去向那个她口中春天很长很长的地方，留下我和陷入永世苦痛中的姥姥。孟春成为我的梦魇，姥姥整日以泪洗面，看着我的脸会崩溃，看不见我更加疯癫。她将我死死地圈在怀里，好像以此就能够确认她的小春没有离开过她。夜半时分，我在姥姥的摇篮曲中睁开眼睛，第一次看见站在我不远处的孟春来。她和小春那么像，瘦弱忧郁，可眼睛不知为何永远含着潋滟的光。孟春来就这样成为了我唯一的朋友。我们一起上学放学，一起写伤春悲秋的长长的作文，我们牵着手走在回家的路上，我们被姥姥一起抱进怀里。有时候我会觉得自己被封存过往的回忆里，时间被一点点拉长变扭曲，直至小春彻底成为孟春来。我想这样我就不会离开小春，姥姥也不会再悲伤。我最好的朋友孟春来救了苟延残喘的我，所以他替我承担所有的痛苦。我被校园暴力时，是孟春来挡在我身前，替我扛下每一个本该落在我身上的拳头。我被猥琐的老师抓住，试图猥亵时，也是孟春来站出来，推开了懦弱的我。可我却忘了，在浑浑噩噩的求救声里，孟春来喊着的每一声都是妈妈。他和小春一样，破碎的无法拼成一个完整的躯壳。所以我抓着他们2个人，就像抓着一阵风。风来了，我拥抱他们；风走了，我只能告别。少年人在某个阶段，阴暗的想法会像萌动的爱意一样生出，没有人知道源头，也制止不了他的肆虐。初中时，我被几个和我一样领学校救助金的学生排挤过。他们不满我拿的钱比他们多，所以他们召集很多人传播我无父无母的闲言碎语。他们窃窃私语着，议论我为情自杀的母亲，并因此恶意揣测我的出生是否也如此劲爆。升上高中，我又因为得罪了顾欣，成为了围绕在他身边的人的练手工具。一开始我会畏惧，我想寻求帮助，可求助无门，那我就学着逼迫自己不低头。你打我，我就要用谴责又骄傲的眼神直视你，直到你被我击溃。一开始顾欣那群人被我突然转变的模样吓到了，可随后这种惧意逐渐演变成新奇和更深的快意，因为他们发觉我没有靠山，凌辱一个弱小的我不会带来任何后果。坏人总会坏得干班模样，就像我想不到班主任会对我上下其手，顾欣会把自己手下跟班的 QQ 装作无意的告诉有心之人。我总怀着苦难总有一天会过去的天真念头。姥姥那日在学校抱着我嚎啕大哭，她哭的是我们依旧无法改变的现实。我以为自己是孟春来，勇敢坚定，永远怀着对世界的敬畏和敌意，相信公平，相信善恶中有报。可我却只能成为孟春。我们挣扎过，苟延残喘过，可自认为总有一天会守得云开见月明的世界，最终都被他人残忍毁掉，我们无处申冤。我在飞起来的那短短几秒里，眼前突然浮现小春的模样。那时候他已经瘦成一把干柴，头发枯黄打结，乱糟糟的散在后背。我乖巧地站在他身后，替他梳头发，一梳子下去，扯下许多根枯萎的发。妈妈，你为什么不笑一笑呢？小春沉寂片刻，对我说：小东，我不知道。也许小春曾在那时看见了和我此刻一样的世界。这句话在我的耳边响起，我突然抑制不住自己，痛哭出声，身体重重砸在气囊垫上，眼泪也砸在上头。重点高中学生跳楼的事情还是惊动了警方。这一次，顾欣没有再侥幸逃过了。我断了3根肋骨，依然坚持拖着折了的一条腿站在赶来采访到一手新闻的记者面前。我实名举报高3班顾欣对我施加校园暴力，我的照片和视频被他恶意传播。
我实名举报高3-3班班主任对我施行猥亵，举报学校知情不报，还擅自篡改了监控视频。我以我的生命发誓，我相信正义，相信这个世界还是公平的，恶人终有恶报。那些施暴者手里的照片、视频，还有他们在社交平台上留下的污言秽语，被搜查了个底朝天。曾经的跟班喽啰们口供出奇的一致，是顾鑫。顾鑫逼迫我们欺负孟东，还说有他爸在，绝对会为我们撑腰。我们也是受害者，如果我们拒绝，我们也会被顾鑫叫爆。学校和班主任失了靠山，在警方找到被篡改的监控视频后，灰溜溜地低下了脑袋。我亲手将坏人送上审判席，看他们面目惊恐，看他们百口莫辩，哪怕我也因此付出了巨大的代价，两败俱伤，我绝不后悔。我与孟春来的告别，在我从楼顶跳下的那一刻起便开始了。我们曾经一同奔跑过的校园走廊，我们躲在一个被子里唱着的同一首歌，我们在绝望濒死之时握紧的双手，都随着时间的流逝一点点淡去了。我曾多么希望自己成为孟春来，像他一样有充满希望的名字和坚韧的灵魂，而孟春来坚定地走向我，靠近我，成为了我。我勇敢地向不公发起挑战，我打倒了曾经伤害过我的人，即使这条路走得异常艰辛，我也因此伤痕累累。从此后，我的世界不再是一片寒冬，我也能抓住春天了。清明的时候，我和姥姥一同去了小春的墓冢，那里面是空的。小春没有让我和姥姥找到他，他消消久久地离开，去追寻他心中那个春天很长很长的地方。所以遗留的人为了心中有所依凭，必然会留下个世俗的念想，供他们在快乐悲伤之时，能像个小孩子一样任性的释放。姥姥挑了小春最好看的一张照片，那上面她梳着2个麻花辫，笑容阳光灿烂。我和姥姥跪下来，给小春倒上一杯甜甜的酒。小春，小东也是个大姑娘了。姥姥的声音温柔缱绻，带着对回忆的不舍和对逝者的留恋。我现在每天都会想起你，你和小东一般大，你那么活泼，那么健康，我就跟在你身后走啊走啊，看着你跑越来越快，我追不上你了。小春，你多狠心啊，你谁都不想要了。我被春天的风抚摸了头发，贪恋地看着墓碑上小春的脸，试图从他的眼中看见倒映在其中的我。可小春只是安然地笑着，他大概早已经不认识我了。小春，小东受了很多委屈，你离开了这么久，你都不知道。如果你在，你肯定会教训那些坏透了的人，你会打他们耳光，揪他们头发，指着鼻子教训他们不作为的家长。你要是在多好。我顺着风走过的痕迹抬头看天，看到如絮的云和自由的鸟，还看到小春拉起孟春来的手，他们在天际向我和姥姥招手。于是春天来了，